与其在深夜中辗转难眠，不如观看一集解压的雪天露营。它是深夜失眠者的福音，看完保证你能美美的进入梦乡。我猜此时你手机电量在70%左右，赶紧钻进被窝，调好音量，吱个声。接下来就把左脚搭在右脚上，跟我一起进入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女生独自一人深入丛林内部露营，是种什么样的体验？借助弗雷尔卓德降临暴雪之际，来缓解因工作导致的疲惫感。一张车尾式帐篷搭建起来十分便捷，一端只需固定在汽车尾部，然后在中间穿入龙骨完成支撑，最后再用风绳进行加固。在8厘米地钉的嵌入下，即使再大的寒风也不会轻易吹倒。庇护所刚刚出具雏形，雪势就倾泻的愈发猛烈起来。随后把内部一层隐丝布卷起，让通透的光亮漫进室内。在如此极寒环境下露营，无疑还需启动这台煤油炉加持，方能让室内的温度正常起来。接着在几块木板和设施的逐步拼接下，便能形成一架户外洗手池。为了节省收纳空间，还可以利用几块木板拼接出一张餐桌，便于在户外露营时享受一顿美食。在如此凛冽的暴风雪之下，唯有再次添置一台柴火炉，才能避免在极寒的环境下失温。随着这台柴火炉被点燃，暖意也悄然传遍整个室内。屋外的寒风将雪花吹成斜线，罗里便把车辆侧门打开，把前排座椅挪移至合适位置，再用几块柔软的板子铺平，那么车内便能作为晚上休息的区域使用。较为薄弱的帐篷几近被压垮，期间唯有时常清理屋顶的积雪，方能避免这一灾难性问题。端坐于车内闲暇之余还能吃点夜宵，所以还需把各种调味料以及用品归纳就位。在冰天雪地中熟睡于车内，无疑还需取出这张电热毯，为晚上睡觉的被窝提供一丝暖意。接着把这台煤油炉给唤醒，在2台取暖设施的加持下，任由屋外暴雪倾泻的再猛烈，室内依旧保持温暖如春。把牛奶倒入壶中加热，然后给自己冲泡一杯咖啡享用。一边欣赏暴雪之下的雪景盛宴，一边感受热气腾腾的咖啡穿肠而过。很快夜幕降临于这片森林，身处于户外更要注重守护卫生的清洁。在如此极寒环境下露营，唯有一顿冒着热气的火锅最能满足味蕾。期间搭配一瓶米酒一同享用，暖意传遍全身。此时雪花体积变大，气温也随之低下，逐渐感到阵阵寒意的罗里选择把帘布紧紧闭合。然后脱鞋爬进车内，蜗居在暖意包裹的被窝内，开始着手烹饪狗子今日份的餐食。由于阻隔寒风的汽车尾门无法闭合，只好在后面固定一块透明幕，来防止寒风侵袭于室内。
随后往碗里倒入一袋酵母，再加入一些滚烫的开水后，便能往里面倒入大量的玉米面粉，然后便可以等待面粉的发酵完成。再往发酵好的面团中加入一些红糖，即可放入油锅中摊开煎制。消食虽不算丰盛，但这已经令萝莉很是满足。睡醒后的森林还呈现一种雾蒙的感觉，罗里便提着露营灯，带着狗子在森林中闲逛一圈，走在洁白无瑕的白雪之上，每走一步皆发出滋滋声。回到室内，把柴炉重新唤醒，重温昨日室内的暖意。先前弄好的肉馅下入碗中，再往其中加入葱蒜以及调味料。搅拌均匀后，揉搓成一个个肉球，串上木签，放置在烤炉上烤制。配以一锅鲜香味美的汤汁。童心未泯的罗里还给自己堆了个小雪人，随后把各种设施逐一收纳起来。随着积雪的消融，也是时候准备离开这片区域了。